纽约快讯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刘碧欣，我是徐晶。今天我们来到了位于中国驻纽约总领事馆。云南省鲁甸县6.5级的强烈地震造成严重的财产损失以及数百同胞的死亡，海外的华侨们都心系着故乡。今天我们来到总领馆，看到8个侨团对于这次的灾难做出贡献。现在就让我們採訪一下今天的救災情況吧。美東華僑23個華人社團組織嘅代表專程趕到中國駐紐約總領館，向雲南昭通市魯甸縣地震災區嘅同胞捐出首批善款23萬多美元，以支持雲南魯甸嘅抗震救災。中國駐紐約總領事孫國祥向各位僑領及社團代表表示感謝。佢話：天災無情，人有情，特別係我哋經常居住喺海外嘅僑胞們，儘管身在異國他鄉，但始終心係祖國。當災區人民有需要嘅時候，總係第一個站出來。孫大使，如果災區重建情況，如果我們海外華人僑想幫助，怎麼辦呢？行，我想你們如果有這個捐款這種意願，可以通過我們總領館。我們總領館也開設了一個對外接收援助這個賬號，你們可以通過我們僑誼組來取得聯繫。前幾天在雲南發生大地震，人員和財產受到重大損失。中國政府正在組織救災，但是我們海外的華人也伸出援手。我們紹興同鄉會在紐約也發動江浙沪僑團，共同來捐款。在短短的2-3天之內，有10幾個僑團響應，有寧波同鄉會，有上海聯誼會，有江蘇商會，寧波商會，有杭州商會、浙江總會，美華文化交流促進會，等等吧，10幾個僑團，籌集了大概將近4000多塊的善款我們今天到總領館，把這些款子交給總領館，通過總領館，能夠交到災區群眾的手裏，表示我們一點點心意，獻我們的愛心。我們雖然現在遠洋但是我們看到報道，這個海南這期呢這個受到這個威馬遜這個18級颱風的松基號呢，這個我們海南文昌好多縣市呢災情很慘重，我們看到這個呢，我們就華僑就四不像睡不着，所以我們就是第2、第3天我們就開始那個我們的海南美國總商會、海南這個紅商會好幾個區，包括花社區的，也不是海南省的，我們那個其他的社團的，我們也聯手，大家就發動捐款。首先我就帶頭，我個人我就捐出1.5萬美金，帶頭，很多人就跟着捐了50、20、100、200都有，所以呢，我們就這樣來集中大家的這個愛心，化為力量。我們把這個捐款，我們就及時的通過領館送到災區，讓我們這個捐款呢，在災區發光發亮，化為巨大的抗災力量，把我們的災區這個災民這個恢復生產，恢復正常生活，重建家園，也是我們這個美國華僑的心願。我們一定要這個先連祖國，表現我們的中國先。這個作為我們一個華僑我們也應該對這個家鄉這個災難有愛心和有付出。所以我們要帶頭多捐款，
多人捐款，这样呢，我们就对家乡呢就也非常说我们是连在一起，我们人不在，但是我们心是在一起的，所以我们就是华侨这个爱国线。这个越南这次的灾区呢，也是我们这个世界华人的关心，所以对这一次的这个灾情呢，我们看到电视在各方面，所以我们也尽我们的力量在这里呼吁，跟我们的各社团里大家一起来这个捐到这个款。所以今天呢，也看到很多的社团一起来这个把这个得到的善款捐款就交给我们这个总领馆的领导，也希望我们这个灾区的他们得到这个重建家园，对这个可以早日的把这个家园重建好。纽约快讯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Tina， 我是刘佩欣。今天我们来到纽约中华公所，参加纽约长老会下城医院举办的上班一族健康日活动。8月25號，大家一定要來哦！下面就讓我們來採訪一下吧。為上班一族舉辦嘅健康日將會喺8月25號喺紐約中華公所大禮堂舉行。今次上班一族健康日主要係針對美洲華人嘅乙型、丙型肝炎以及肺結核嘅認識同埋健康教育為中心。免費提供免費篩檢。上班一族健康日主辦單位包括有紐約中華公所、美洲中華醫學會、紐約長老會下城醫院、中美醫師社區服務基金會、美國華人餐飲業協會。8月25號星期一，我哋中華公所同埋好多機構一齊合作喺呢度大禮堂舉辦呢個上班一族健康日，希望大家踴躍參加。我哋醫生喺美洲中華醫學會知道大家都時時做好長時間啲工，希望有少少時間嚟身體檢查下。嗱，我哋嗰日咧會有好多健康檢查，包括量血壓啦、驗 B 型、C 型肝炎同埋驗肺結核，呢啲好多係隱形係冇象徵嘅疾病，係只要檢查先可以知道。請大家踴躍參加。大家好，我是李翠文是紐約長老會下城醫院的社區事務部的總監。我們今天呢很高興大家呢來呼籲我們下個星期一在中華公所12點到6點的上班一族健康日，希望呢多點人士來參加，也可以希望他們提高多點健康的教育，謝謝。